44磅嘅巨型鱿鱼好似5岁小朋友咁大。咁巨型嘅鱿鱼喺台东太麻里乡海边被一个钓鱼客发现，佢即时捉条鱿鱼上岸。海边钓鱼啊？啊，钓没有鱼啊？那个黑水破了，来之后它就跑出来。只鱿鱼长1.3米，大约重44磅。看看这被切下来的鳍比小朋友的脸还要大，造成老美嘅鱿鱼眼大过女仔嘅拳头。食过嘅人都话条鱿鱼极之鲜味。只巨型鱿鱼学名叫灵奇鱿，通常喺300米以下嘅深海生活。专家估计，一公一乸嘅灵奇鱿喺交配追逐嗰阵，又都浅海俾人捉咗，而另一只都喺附近海边被活捉。